大家好，我是当当。这一集来教大家勾这个小狐狸。这个小狐狸呢是睡着的这个样子，然后它这个长度呢大概呢有7厘米，高度呢有不到5厘米的样子，所以特别适合挂在包包上，咱们当一个这样的小挂饰。需要用到的线材呢是中粗的牛奶棉，工具呢。钩针2.5到3.0的都可以，一根手缝针我们用来缝合的时候用，还有记号扣，新手呢准备几个，方便呢学习。还有是这种定位针，这个定位针呢是咱们在缝合这个玩偶的时候用的，这个比较必要，否则的话大家可能就是缝的容易缝歪。一把小剪刀，这个呢用家用的剪刀就可以了。还有这个钥匙扣，这个钥匙扣呢，大家把这个把这个取下来，然后只用要这个部分就可以了。那钩织这个小狐狸需要用到的毛线还有工具这些配件呢，大家都可以淘宝搜索我的。店铺当当手编馆，或者呢直接搜索店铺号2699149就可以直达店铺了。现在呢，咱们来学习吧。首先呢，我们看一下图解。这个图解呢，在我的微博还有微信里面都有，视频片头呢有联系方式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咱们看这个图解呢，大家看图解之前呢。我们首先要看的是符号说明，就是这个 x 呢是短针，a 是短针减针，v 是短针加针，也就是咱们钩这个狐狸呢用到的就是这三种针法。图解呢我都是这样来做的，第一行是圈数，这第一列呢是圈数，第二列呢是具体的钩织情况，第三列呢是这一圈勾好之后呢，总针数，备注方面呢会写用色情况。咱们看，第一圈呢是圈起8个短针，勾好之后呢，针数是八。现在具体给大家示范。为了让大家看得清楚一点呢，我用这种灰色的线，大家呢需要用的是这种橙色，这个颜色也叫橘色，就这个颜色。圈起呢就是环形起针法，大家呢把这个线在自己左手的食指上，我们绕2圈，绕完之后呢，把线拿下来，小拇指绕1圈，食指挑起来，捏住，把钩针呢插入进去。第一圈呢是圈起8个短针，咱们在钩短针之前呢，先把这个线绕出来，我们立一个辫子针，钩针绕线，这样立好了一个辫子针。接下来咱们在这个洞里连续钩8个短针，大家看短针的钩法，钩针呢从这个洞里插入。绕线出来，再绕线穿过2个线圈，这样呢，咱们就勾好了一个短针。那新手朋友呢，在勾好的这第一个短针，大家看这个短针呢，它的右上方这个地方是有一个小辫子的，这个辫子呢，也叫这个短针的针目。咱们在这个针目上面呢，做一个记号。这个是这一圈结束之后呢，引拔的位置，一个短针了，继续，钩针插入，绕线出来，绕线穿过2个线圈，2个，插入，绕线出来，3个，
四个。五，六，七，八，这样呢，咱们就勾好了八个短针，把这个线圈呢拉大。现在我们要把这个圈给收拢，咱们拉动最先留的这个小线头，同时呢观察一下这上面的两根线，哪一根线在活动？我们要先拉紧活动的那根线，等下观察一下，这根线对吧？咱们拉紧这根线。再拉紧最先留的这个线头，这个线头呢就可以直接剪掉了。现在我们也要在做记号扣的这个地方引拔结束。把这个钩针取下，这个记号扣呢取下来。钩针呢，从这个辫子里插入进去，等下看引拔针的钩法，绕线出来，再直接绕过钩针上的这个线圈。同时呢，等下看一下，咱们引拔之后呢，会有这样一个小辫子，对吧？把它给抽紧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一定要数一下。看这上面是不是八个辫子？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八个辫子呢就对了。就是说这一圈的总针数呢是八针。那第二圈我们在勾的时候呢，就是从咱们刚才数出来的这八个辫子上面呢来进行钩织的。现在咱们看第二圈，第二圈呢是XV 乘以四，它的意思呢就是一个短针，一个短针加针，这样呢为一组。我们呢一共勾四组，那勾好之后呢，针数呢是12针。新手朋友呢，很建议大家，咱们在勾完前几圈之后呢，都数一下这个针数，因为呢有可能呢会有就不小心勾错的地方，针数只要正确呢，基本上就没有什么问题。现在呢，看第二圈，是咱们勾一个短针，一个短针加针为一组。好，给大家示范。每一圈在勾之前呢，我们都是要先立一个辫子针，这样呢是作为一个起立针。接下来咱们来勾，在第一个辫子里面呢，咱们勾一个短针。勾完这个短针之后呢，在这个短针它形成的辫子上面，我们做一个记号。接下来勾短针加针，短针加针的意思呢，就是咱们在接下这一个辫子里面呢，勾两个短针，顾名思义嘛。好，现在呢，咱们来勾。勾了一个短针了，还在这个辫子里面，我们再勾一个短针，这样呢就完成了一个短针加针。那到现在呢，我们就完成了一组 XV，我们要重复四组，再来一组，一个短针。一个短针加针，两组了，再继续重复。短针，
短针加针，再来重复一组。短针，短针加针的意思就是一个辫子里面勾两个短针嘛。那这一组呢，这一圈呢就勾完了。勾完之后呢，我们再做记号扣的这个地方引拔结束。往后呢，每一圈我们都是在上一圈做记号扣的这个地方呢，我们都是在做记号扣的这个地方呢引拔结束的。而且引拔针的勾法呢是一模一样的。钩针呢，从辫子里插入，绕线出来，再绕线直接穿过钩针上这个线圈，同时呢，把引拔形成的这个小辫子呢给抽紧。咱们可以数一下这上面的针数，应该是12针，二四六八十，12针，就是12个小辫子。我们看第三圈，第三圈呢是 2xv 乘以4，也就是说咱们呢是两个短针，一个短针加针为一组，重复勾四组。给大家示范一组。仍然是先立一个辫子针，接下来我们是勾两个短针。在第一个辫子里面，我们勾一个短针，在这个短针它形成的辫子上面呢，做一个记号。在第二个辫子里面呢，也勾一个短针，这样就是勾了两个短针。接下来呢，是一个短针加针，一，还在这个辫子里面，再勾一个短针，二，好，这样呢，咱们就勾了一组 2xv，再给大家示范一组，那往后呢，我就给大家示范一组了，好吧，一。两个短针，在接下来的这个辫子里面呢，勾一个短针加针，勾好了两组了。那大家呢就按照这种方法，咱们呢整组整组的往前勾，还剩两组，再重复两组。勾完之后呢，我们再做记号的这个地方引拔结束。同时呢，记着把引拔针形成那个辫子呢给抽紧。第三圈勾好之后呢，这样，我们来看一下第四圈。第四圈呢是 V3X 乘以4，就是我们勾一个短针加针，再勾三个短针，这样呢为一组，重复四次。给大家示范一组。首先呢，另一个辫子针，先勾一个短针加针，一个短针，在勾好的第一个短针形成的辫子上面呢做记号。再来，还在刚才勾这个短针的辫子里面，我们再勾一个短针。完成了一个短针加针，接下来呢是三个短针，一、二、三，这样就勾好了一组。大家呢就按照这种方法，咱们勾一个短针加针，勾三个短针。这样整组整组的往后面勾，一共呢勾四组，勾完之后呢，
再做记号扣的这个地方引拔结束。这个是第四圈勾完之后的样子，我们来看，咱们看第五圈，第五圈呢是 4xv 乘以 4， 就是我们勾四个短针，一个短针加针，这样为一组，重复四次。仍然是给大家示范一组，先立一个辫子针作为起立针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勾四个短针，一，勾好之后呢，做记号。二、三、四，四个短针了。下面是一个短针加针。这样完成了一组，那大家呢就按照这种方法，四个短针，一个短针加针，再往下面呢重复三组。引拔结束这一圈，这个第五圈勾好呢是这样的啊。现在咱们来看，看这个第六圈到第七圈呢是同样的勾法，24x 呢就是我们勾24个不加不减的短针。那这个呢大家是不用数针数的，咱们呢就勾一圈短针就可以了。先立一个辫子针，接下来呢，就是在每一个辫子里面都勾一个短针。当然，咱们记着做记号，我主要是怕大家给忘记了，所以每次呢都做上。就这样，咱们在每一个辫子里面呢都勾一个短针。新手如果勾的比较慢的话呢，没关系，咱们慢慢来，反正也不急。就这样，在每一个辫子里面都勾一个短针，勾完之后呢，引拔结束，就完成了第六圈。第七圈呢，按照同样的方法，也是勾一圈短针，引拔结束。那咱们把第六圈和第七圈呢，给勾好。第七圈勾好之后呢，是这样。大家呢，别看现在的样子，现在呢看着这个头部这儿是有点尖尖的，对吧？那咱们呢，填充棉塞进去之后呢就不一样了。所以，因为有很多姐妹呢勾这种玩偶，勾到一半呢觉得，哎，怎么这么不像啊？就准备拆掉。这个呢，咱们就先勾完，勾完再整体看。看第八圈，第八圈呢，咱们就开始收针了。4xa 乘以4，就是说呢，咱们勾四个短针，一个短针的减针，这样呢为一组，重复四次。给大家示范，重点呢看一下短针减针的勾法。立一个辫子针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勾四个短针，一。仍然是做上记号，二、三、再来一遍，多勾了一根线，四个短针。现在呢，我们看短针减针的勾法，把钩针呢从下一个辫子里插入，绕线出来，钩针上两个线圈，对吧？咱们不管它，继续呢从下一个辫子里插入，绕线出来，钩针上的三个线圈，绕线一次性拉过这三个线圈，这样呢就是完成了一次短针减针，其实呢就相当于咱们是把两个短针的半针合并在了一起，再给大家示范一组，勾四个短针，一、
四，接下来呢是一个短针、减针，钩针插入，绕线出来，再从下一个辫子里插入，绕线出来，再绕线一次性拉过三个线圈，这样呢又完成了一次短针、减针。好，再示范一组吧，一、二。三，我把这个线多拿出来一点儿。三，好，减针一次，下一个辫子里插入，绕线出来。咱们钩减针的时候呢，左手这个食指呢，拉线可以稍微的紧一点点儿。这样呢，咱们这个短针呢勾出来，它的缝隙呢不会特别大。既然最后一组了，也给大家示范一下，一、四，好了，再来一个短针、减针。在做记号的这个地方呢，引拔结束。引拔形成的辫子呢，抽紧。那这个呢，就是第八圈勾好的样子。咱们来看，第九圈呢是20X。就是呢，咱们不加不减的勾一圈短针就可以了。那这个呢，要不要示范一下？咱们前面都已经勾过这样的，是吧？先勾个辫子针，接下来我们在每一个辫子里面呢，都勾一个短针，大家记着做记号就可以了。那大家自己往下面勾吧，每个辫子里面都勾一个短针，最后呢引拔结束。这个是第九圈勾完之后的样子，我们来看下面。第十圈呢是 A3X 乘以四，一个就是一个短针减针，三个短针为一组，咱们重复四次。这一圈给大家示范一组吧。一个短针、减针，三个短针。咱们往后勾呢，越勾越小。我们可以勾之前，先把这个给捏扁。一个短针、减针。那这个短针、减针呢，它形成的辫子上面呢，咱们做一个记号。这个是引拔的位置呢。短针、减针，接下来是三个短针，捏扁的，三个短针，一、三，这样就勾好了一组。大家呢就这样重复着往下面勾，一共呢勾四组，然后引拔结束。这个第十圈勾完之后是这样，我们看第十一圈，第十一圈是两个短针，一个短针，减针为一组，重复四组，给大家示范一组。哼，每次说的话好像都是一样的，两个短针，一个短针，减针，一，等会儿。做个记号吧。
两个短针，接下来呢是一个短针减针。就这样，勾好了一组，我们呢继续两个短针，一个短针减针，这样往下面勾，勾四组，引拔结束。11圈勾好之后呢，这样我们看12圈。12圈呢需要换白色的线，大家要换白色的线，我用卡其色的线吧，因为老感觉白色的线好像是反光的。白色的线是一个短针，一个短针减针为一组，重复勾四组。我把那个线拿出来。换线呢，我们用最简单的一种方法，把这个要换颜色的这个线呢挂在钩针上方，从这个线圈里面拉出来，原来这个颜色的线呢，咱们把它抽紧。而且呢，这个呢留一点点就可以剪掉了。现在这儿是有两个线头的，是吧？对我来讲，一个灰的，一个卡其的。咱们呢勾的时候呢，把这两个线头压在钩针上方，放在钩针上方，先立一个辫子针。是一个短针，一个短针减针，放在钩针上方，就是大家看这两个线头，放在钩针的上面。第一针难勾一点，其余的都没问题了。接下来一个短针减针，放钩针上方，这样。大家实在是觉得放钩针上方觉得很麻烦的话呢，我们就不用放。咱们一会儿呢，把这个线头藏起来也行。这样，好，继续再来一个短针，一个短针减针。那这个钩针呢，就完全就是一个熟能生巧的一个过程。那刚开始大家肯定勾的可能有点歪歪扭扭的，一个短针，短针减针，咱们越往后勾呢，因为针数少了。所以它反而就不太好勾，所以我们每次勾的时候呢，看到没有，咱们都把它给捏扁。我刚开始勾这种的时候也是，稍微有一点点抓狂，觉得小的老是勾不着，但我发现现在捏扁之后呢也挺好，现在是越来越喜欢这种。很小巧、很精致的这种小玩偶了。反正我是每次勾出来一个都被抢走了。好了，引拔结束。这一圈没有让大家做记号扣是吧？大家自己要记着做上，在第一针的那个辫子上。如果大家也忘了，那就反正找一下嘛。第一针的那个辫子上面，这一圈勾好之后呢，是这样的，这个线头咱们把它先把它塞进去吧。其实我觉得像这种玩偶的话，那个线头呢，不藏也行，因为咱们塞进去之后呢，它又不露在外面，所以它也不会划线。我这个是修眉毛用的小镊子，它用来塞这个填充物，特别合适，我觉得，简直就是为了这个而生的。
看下面一圈，13圈的是 4A， 就是连续勾4个短针减针。大家示范一下，先来立一个辫子针，接下来这是一个短针减针。这一圈呢，很建议大家一定要做上记号扣，因为这一圈扣好之后呢，它这个针数比较少，就容易找不到第一针的地方。